现在很多老车子报废呢，都是因为正时链条出了问题了。一旦正时链条断裂了，气门跟活塞就会猛烈的相撞，气缸盖变形，气门弯曲，连杆变形，活塞凹陷，甚至发动机缸体可能打碎。这一弄呢，基本上就报废了。你再花大几千或者1万多去修台老发动机，肯定真的不划算。就是你在行驶的过程中稍微留意一下正时链条，这个发动机就可以避免报废的悲剧，而且还能大幅度的改善发动机的表现。正时链条需要更换的3个预警：第一，听到链条哗啦哗啦的声音，踩油门这个声音呢依然还存在；第二，发动机的油耗它会上升1到2个油，它动力表现呢还不如以前的；第三，发动机在走怠速的时候抖动非常明显，而且你还很长时间没有检查过正时链条了。这里补充一点，普通家用轿车8到10万公里你就应该去检查，8到10万公里以后，大概每4到5万公里你去看一次。你自己留意一下，你的老车10多万公里以上，你没更换过正时链条，同时也出现了哗啦哗啦哗的声音，你就赶紧多注意，或者甚至去更换一下。一般的车子换正时链条大概1000多就可以把它解决掉。如果你这台车你还想撑个2、3年，你这个维修可能真的值，还可能改善油耗和你抖动，还有那些非常难题的噪声。好了，用车修车问题，记得关注黄师。